哦，怎么卡？怎么卡？口卡？哦，不会动哎。还会动啊！哦，酷死了！它会动哎。你弟啊？这大恐龙。你怎么都跟恐龙拍照啊？他刚刚就是跟恐龙拍照。一只矮鼠鼠哎。你直接跟恐龙约对，为什么偷拍？你直接跟恐龙约很深。什么意思啊？塑胶孔。你看这个。你那天是恐龙之旅，恐龙旅。为什么是恐龙？因为它骑恐龙口下。哦，好，对对对，对啊，应该对呀。好了，现在要回家啦，结束我们的环北之旅了，环北之旅了，铁腿之旅。